这是怎么回事？将军，身上没有水源，各营都断水了，弟兄们，干渴难耐，怎么可能？山有多高，水就有多高。那是在南方，北方本来少雨，此山又乱石居多，哪有水源啊？马谡终于傻眼了，他这才发现自己忽略了南北方的环境差异。看着因缺水而不断倒下的士兵，马谡心中闪过一丝惊慌，立刻下令组织赶死队，冲到山下取水。 副将却一脸无奈地告诉马谡，这两天时间里，他们已经冲了5次，但每次都被曹军乱箭射毁。正在此时，山下传来喊杀之声，司马懿终于发动总攻，马谡只能被迫应战。但蜀军被困在山上两天，早已饥渴难耐，战斗力直线下降，根本不是曹军对手。司马懿只用几轮冲锋，便顺利攻下山头。马谡只能率领亲兵撤退。与此同时，司马懿又派张合围攻王平。 派徐晃进攻阳平关，派儿子司马昭对战赵云，诸葛亮的几路兵马全被司马懿牢牢牵制在战场。虽然双方胜负未分，但诸葛亮心中明白，自从接听失守的那一刻起，自己已经败了。眼下他唯一能做的就是想办法让更多的蜀军安全返回西川，但此事谈何容易？接听一丢，汉中粮道已断，30万北伐大军每天的粮草消耗堪称恐怖，只需要断粮两天。 北伐大军便会士气大跌，再加上司马懿的追杀，35万大军恐怕要全军覆没。一想到此处，诸葛亮的心都在滴血。马谡可把自己坑惨了，但好在事情还有转机。诸葛亮的性格一直是稳中求胜，即便大军连战连捷，他也考虑过粮草被断的风险，所以提前在西城存好了10万军粮。如今这些储备军粮，就是支撑北伐大军南归的关键。无论如何，都要抢运出来。 诸葛亮本想让姜维率领5000兵士跟随自己去西城运粮，可姜维却无奈表示，营中士兵大部分都在战场，现在可支配的兵力只剩下2000左右，其中大部分还是老弱病残。诸葛亮没有办法，当即决定带着这点兵马前往西城。姜维听后大吃一惊，西城只是一座小县城，城墙矮小残破，无险可守，万一遇上司马懿的大军，诸葛亮可就白给了。姜维觉得此行太过危险。 建议诸葛亮先率领大军回汉中，自己去西城取粮。陛下把举国大军交付于我，如今大军未还，我作为统帅，怎能抽身先退呢？不成，丞相，按我军令行事。姜维只能乖乖奉命。很快，诸葛亮和姜维带着2000残兵赶到西城，开始了紧张的运粮任务。对于此刻的诸葛亮来说，时间就是生命，每多运一袋军粮。 就能多救10个士兵的性命。正当诸葛亮祈祷一切顺利时，意外却还是发生了。